臣等恭迎安平王回宫。臣等恭迎楚君回宫。元宵。慢点喝，慢点。太后是否在疑惑，紫檀为何在此？你儿子死了，你唯一的孙子如今下落不明。我是父皇仅存于世的子嗣，如今从皇陵回京，自然是要继承大统。待先帝大丧之后，就奉我登基。这大成的江山，自然会是我的。雷云，雷云，太后，这些年你费尽心机。先是毒害先帝，嫁祸我母妃，陷害谢家，又千方百计拆散我与阿武，最后竟不惜弑君杀兄，将你儿子推向帝位，如今落得此下场。心里可汗。
还满意。我曾在想，老天是否瞎了眼？为何你做尽伤天害理的事，却还能继续留在宫中为祸？我也常想，若有一天你落到我手里，我该如何替父皇和母妃报仇雪恨？可今时今日，看见你的样子，突然觉得，原来老天都安排好了。你想看看你现在有多可怜吗？烈雨山之变，我知道是你布下的杀局，但你没想到，却能为我所用。我实话告诉你吧，你儿子子龙的死